大家好，今天讲的电影是《勇敢者游戏：决战丛林》。在美国一所高中，四名高中生被留校，他们分别是给别人代写论文的卷发小哥，让别人写论文的小黑，上课期间玩手机的金发妹，和在体育课上指责老师的女学霸。校长处罚他们清理一间放杂物的仓库，偶然间他们发现了一部20年前的游戏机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那就玩玩呗。当每个人选上自己喜欢的角色时，突然他们几个竟然被吸进了游戏机里。画面一转，四人来到了一片原始丛林，他们的面貌也变成了游戏中自己选的角色。卷发小哥变成了体型健壮的大光头，小黑变成了矮个子老黑，金发妹变成了胖大手，女学霸变成了美少女。正当大家还没搞清楚这是啥情况时，突然一只河马就一口吃掉了胖大手。没过一会儿，胖大手从天而降，重新复活了。众人这才意识到自己真的在游戏里面啊！这时一群河马要攻击他们，吓了他们撒腿就跑。半路上被游戏里的 NPC 老哥救下，在车上就给众人介绍了游戏的玩法。这个丛林已经被诅咒了。在很久以前，有个大 boss 夺走了森林中神像上的绿宝石，然后就拥有了可以操控森林中所有生物的能力。而我趁着大 boss 睡觉时就偷走了绿宝石，我把绿宝石交给你们，只要你们把绿宝石放回原来的地方，就可以解除诅咒回到现实世界。临走之前， NPC 交给大光头一份地图，地图上面缺少的一部分要去集市里面找。很快他们发现了这个地图只有胖大叔才可以看到，原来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技能，胖大叔是制图学家，所以只有他才可以看到地图。大光头的强项是勇敢、奔跑、攀爬等多项技能，还没有弱点，简直无敌啊！美少女的强项是空手道、太极、战斗舞蹈，弱点是怕毒液。老黑是大光头的跟班，弱点是蛋糕。很快，大 boss 的手下追杀到了这里，见到他们就是一阵狂轰乱炸，四人疯狂逃命，最终他们跳下了悬崖，而美少女不小心中枪身亡。没过一会儿，又重新复活了。这次他们终于明白了，原来他们的手臂上的三条横线代表的是三条生命，每死一次就会消失一条横线。本应该他们会更加珍惜生命。然而老黑对于成了大光头的跟班一直很不满，在现实世界大光头可是自己的跟班啊，因此两人还吵了起来。老黑趁大光头不注意就把他推下了悬崖，浪费了一条生命。大光头重新复活，控制了自己的怒气，告诉他们我们只有团结齐心协力才能回到现实世界。众人也意识到自己现在身处绝境，很快他们来到了集市。在这里老黑饿了就吃了蛋糕，前面说过他的弱点就是蛋糕，结果直接爆炸了。老黑很快又重新复活了，他们在集市并没有找到地图，反而遭到了大 boss 的追杀，还好一名飞行员救了他们。原来飞行员是1996年来到这里，闯了几关后只剩下了一条命，再也没有勇气继续闯关了，在这里一待就待了20年。而飞行员就是他们所找到地图，因为飞行员在这里这么长时间，早已熟悉了这里的路线。就这样，飞行员带着他们进行下一关，到仓库准备抢一架直升飞机。为了吸引仓库守门员的注意，美少女跳了一段诱惑的舞蹈。大光头他们悄悄地潜入仓库，偷取了直升飞机。就这样，他们驾着直升飞机来到了神像的附近，而大 boss 却早已在这里等候多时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打斗，最后大光头骑着摩托车冲向神像的头顶。而美少女在取绿宝石时被一群毒蛇围住，但她却让毒蛇主动咬了自己。当她重新复活从天而降时，正好把绿宝石给了大光头，大光头把绿宝石放回了原来的位置，而绿宝石发出了巨大的光束，消灭了大 boss。 最后 NPC 再次出现，和他们一一握手，众人也随之消失回到了现实世界。而飞行员在现实世界已经有了孩子，最终四人砸掉了这个游戏机，故事在这里就结束了。看完此片，我想问问大家，如果你有这一款可以亲身体验的游戏机，你会自己玩还是把它卖了呢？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好了，我要去做饭了，大家记得关注我哦。我是凯乐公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